么做天地事？你有没有去好好普传？人要善良，有没有好好叫人家去多善良一点？是不是？你有没有去好好普传？这世界再不善良，就去必须毁灭吧？有没有好好普传吗？有。前两天跟你讲，这两天又来了，你又这样子啊？年后，如果还有十年后，你还是这样，你就会沦为每个礼拜的每一天都有人来跟我求救，你就会沦为那一个。我告诉你，你在自扫门前雪，很快就到你了。你在自扫门前雪，你不要说我威胁你，你也不要说我恐吓你，我既不威胁也不恐吓，我是在跟你讲真话。真是如此，我告诉你，像天地在算总账了。我告诉你，他真的在算总账。你没有看到那个 YouTube 上面有人在写吗？什么预言家或者是什么那个什么翻录别人预言的？他说，如果还有明天，什么后面的可能会演变成这样啊？讲这么悲哀的，还有明天，还有什么2021，还如果还有2022年还是什么的，那不都是我的预言吗？都到了，所以啊，你在我行我素嘛。我跟你讲，积善之家必有余庆，积不善之家必有余殃。啊，讲这我又想到《太上感应篇》了。哪有玄讲老师，你很久没有讲《太上感应篇》我每礼拜上工就会有压力，你知道吗？上完之后，各方神圣的意见都会汇集到我这，是不是？那的确，我很久没上《太上感应篇》，为什么你知道？因为《太上感应篇》讲的，我平常都讲了，但我准备今天讲，我不知道你等一下有没有时间，因为我这每次一看到你，我想牢骚满腹，你知道？所以我不知道等一下有没有发完牢骚之后有没有时间讲《太上感应篇》，不知道。我准备讲，你别急啊，今天没讲，还是有下一次可能会讲，是不是？《太上感应篇》叫你做好人啊。顺天者昌，逆天者亡。其实他前面讲的一大半都讲这个，不是吗？前面就做好事就记多少功嘛，得多少好事嘛，做坏事就后面就有余殃了嘛，就这样子，不是就我讲的吗？对。那你为什么不听呢？你非要听《太上感应篇》呢？奇怪了，是不是？积善之家必有余庆，积不善之家必有余殃。善恶总有报。只是来早或来迟。